来，老铁们，就知道这几天狂风暴雨没个好事儿啊。今天到了海边之后捡到的这几条鱼，这都要臭了啊。咱给它埋了吧，给它一片安稳的地方。也觉得我做的对的，老铁给个双击。喜欢看海边赶海，记得关注我。来，老铁们啊，看看这个洞，嘿嘿嘿嘿嘿，这是毛鱼啊，藤蛇鳗，它就厉害了，它能生活在淡水里，也能生活在海水里啊。第一次见这种鱼的老铁给个双击，吃过的扣一，没吃过的扣二。喜欢海边赶海生活，关注。这种海生物啊，它长在悬崖峭壁上啊，特别是个这个洞里特别多啊。你看它一动啊，它就缩成一个球了，咱们都把它叫做海西瓜啊。这个东西是不能吃的啊。感觉这个视频不错的，请留下个小爱心啊。发现一个包包，朋友们发现一个包包啊，有货有货啊，肯定是有货，好像是鲍鱼。哎，不对不对，不是鲍鱼啊，大文蛤大文蛤。有的人呢一进来就是给一个小爱心啊，有的人啊他会给那个关注，那就给个关注吧，看我赶海捡来吧。兄弟们啊，今天是狂风加暴雨啊，今天就发个库存吧。大海落潮以后啊，沙滩上总会遗留一些这样的贝类啊。这是一个大文蛤啊，看看大不大。有的人呢一进来就是习惯性的双击，而有的人呢他会关注你，那就关注我吧，看我带你赶海捡贝了啊。